好，我们记者会正式开始哈，谢谢各位朋友，还有社团的朋友及媒体记者先生来参加我们的记者会。民间监督大法官联盟及今天在这边的所有社团的代表，有三件很重要的事情要跟全国的人民报告哈。第一个，总统日前提名谢文定、林景芳两位作为司法院正副院长以及大法官，但是我们认为这两位人选是不适任的，等一下会代表会一一说明。第二个，总统在这样子提名的过程当中有草率跟不透明的问题，我们非常担忧以这样作为司法改革的起手式，司法改革最终会不会成功是我们非常担忧的问题。最后也就是第三点，我们今天选择在立法院前召开这样的记者会，因为总统提名的咨文已经送到国会了，我们在这边要求立法委员，尤其是民进党、民进党团，你们必须要最严谨的审查，用最严格的标准来行使这样的同意权，绝对不可以在临时会就草率的通过这样子的人事案。这是我们今天最重要的三点要来跟各位报告。那我们最后也会有一个联署的活动，我们最后会再来跟大家说明。那在邀请团体代表一一发言之前，我们要来呼口号哈，我们要来呼口号。好，撤回提名，拒绝审查哈，请大家跟我一起呼口号哈。撤回提名，撤回提名，拒绝审查，拒绝审查。好，再一次哈，撤回提名，撤回提名，拒绝审查，拒绝审查。撤回提名，撤回提名，拒绝审查，拒绝审查。好，那首先我们先邀请联盟召集人徐海元教授来为我们发言。各位记者朋友，我们今天在这里发表联署声明，声明重点一是总统立即撤回司法院大法官，并为院长、副院长。第二，国会退回咨文，拒绝审查，千万以临时会草率通过大重大通过重大司法人事案。大家知道前两天我们好多个社团都对总统提名谢文定跟林景芳作为司法院正副院长非常不满意，而且都分别先后发表声明召开记者会。今天我们民间监督司法民间监督大法官人选联盟在这里结合31个社团，包括前几天发表声明的社团，在这里郑重要求总统撤回提名，要求这个立法院拒绝审查。这个郑重要求，我们在那么多人间都流了汗的要求，是很慎重。我们知道，联盟这个联盟成立于2003年。到这一次是第七次来监督大法官提名，在七次在13年之间，我们从来没有发现这么草率的这个提名，正副院长也是大法官，就这么草率就提出来，而且非常草率的要求这个立法院通过。那么这样的通过也等于是不是快速啊？我们张吴教授说是急速。急速通过，大家想一想，急速通过的状况之下，这个审查是可以的吗？我们觉得大法官的审查是要非常严谨，所以总统也成立审检小组，立法院本身在这个行使总权之前也要非常严谨的审查，要非常严谨、详尽、客观、认真的审查，严谨、详尽、客观、认真审查。因为这个大法官人事不是简单的事情，是很重要的事情，非常重大的事情，所以必须要对每一个大法官的人选，总统府方面的审检小组就要非常详尽的审查这个被提名的或者是候选的人。那么在立法院的行使同意权之前，也必须要非常严谨、详尽、客观，认真来审查，对每一个大法官都是这样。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我们发现大法官人选、大法官兼正副院长人选两位，谢文定、林景芳，
有没有经过这样的过程？我们现在呼吁立法院一定要很详尽来审查这两位，这两位候选人。他本身就是大法官兼政务院长，他本身在总统府已经跳过审检小组，就总统直接提名，根本没有经过审检小组，这就不对了。啊，总统府的人我们在说也没有很详尽的去审查，所以在这里我们特别呼吁立法院秉护自己的职权，要很严谨的来审查每个案，在临时会是不可能详尽客观来审查的，所以我们认为在临时会不可以通过这个政府院长的这个任命案。那么同时我们也认为在立法院必须要在这个院这个会期之后很详尽的来审查总统府审建小组提名大法官。那我们再说到总统府的提名，我们今天看到有一些文件，就是很简单的去搜寻联合知识库，就找出来一大堆谢文定、林锦芳的一些事情。就是联合知识库从它联合报成立以来就有的一个数位化的资料库，所以一查出来，那我们就觉得很奇怪，总统府怎么都没有查到，查到以后还提名这样的人，那所以总统府本身在提名政府院长人选的时候，到底是什么样的过程，什么样的角色，我觉得非常令人担心，因为他根本就不知道这两个人是谁，他就随意认为自己提名实务界的会比较有利于改革，就这样提名了。那实际上应该去详细看清楚这两个人是什么，这是总统的职责，这总统府的责任，那都没有做到，所以提名就非常草率。一提名之后，所有的几乎所有的民间团体都反弹，都觉得不可思议，都觉得非常错愕，所以这个决策过程是不对的，是很错误的。我希望总统以后你要在类似这样的过程要做得更严谨一些，更深入一些，更详尽一些，要做得更好一些。所以这是我初步跟大家提的两点，这个说明，也就是要求这个总统府严谨深入来审查还要提名的人选。那立法院更要很严谨详尽客观认真地来审查每一个大法官人选，这是我们的呼吁，谢谢大家。我们下面请，接下来我们请民间司法改革基金会董事长林永颂律师发言。各位媒体小姐先生大家早安，我们今天在这里召开记者会，实在是非常的遗憾跟难过。我想大家没有忘记小英总统在竞选的时候他的司法改革的政见相当的让人家欣赏，觉得能够带领大家改革司法。在520就职的时候他也提到司法不被人民信赖，要人民一起参与司法改革，我想那个掌声是非常响亮的。那么相对于这个司法改革的国事会议要召开，司法院是一个重要的部分，院长副院长应该是的提名应该是相呼应呼应于司法改革国事会议这样的一个理念，他要全民参与，他要大大的改革司法。但是如果要提名这个司法院长副院长要相当的谨慎，必须这样的人选必须要有在过去要有司法改革的意识，要有司法改革的言论，要有司法改革的行动。但是很遗憾的，他提名了谢文定跟林锦芳，他们都不是没有参与过司法工作，他们都当过司法院的秘书长，他们在这过程里面像谢文定还当过检察官多年，那么他过去的言行都背离这个司法改革，他们有权利的时候也没有那种改革，不仅没有改革还常常是反改革。提名这样的人要来推动司法改革是非常的荒谬，好像我们本来是描述说小英总统开了一个司法改革的大支票，一亿元的大支票，他是发票人，可是找了一个本来以为他只有10万块的人要来付款，现在发现他没有10万块，他可能是破产了，找了一个曾经为了当权当时候做一个不正当违法的破坏人权的人来担任院长的人选，适当吗？所以我们严肃的要求小英总统要撤换这样的院长副院长的人选，我们也严肃的跟
谢文定跟林景芳呼吁，你们有什么可以资格可以担任院长、副院长？你们在过去有什么发表过司法改革的言论或论述或者作为都没有，而且是反改革。所以在这里面，我们也要也严肃的呼吁这两位能够知守进退，知守进退。在这里，我们也呼吁国会，国会既然依宪法要审查这样的人士，不是橡皮图章，我们希望国会对这样的一个在标准上不合标准，在程序上相当的急速的这样的情况之下拒审，如果真的要审，要严格的审查。我们特别呼吁民进党的立法委员，等一下我们会拜会立法院院长，会拜会各党团，尤其跟民进党的立法委员呼吁，如果民进党要成为人民尊敬的政党，必须在国会上有所表现，好的人选当然让他通过，不好的人选当然要让他不通过。所以我们在这里严肃的呼吁，在这里我们要讲，我们礼拜四晚上下午紧急通知，就有一二十个团体礼拜五就开会，大家一次通过刚才两个决议，就是要小英总统撤换这两位人选，国会拒审这两位人选。在这里我们真的心中的期待，人民对于司法改革是殷殷的期盼，如果找一些不会倾听人民意见、没有改革意识来当司法院长、副院长，我们真的不知道所谓的司法改革国事会要怎么召开，我们不晓得小英总统的政见怎么落实。所以在这里我们诚恳的希望小英总统身为一个民选的总统能够听听人民的声音，这是司法改革的第一步，如果第一步错了就很难有好的进展。谢谢。接下来我们请台湾守护民主平台会长陈昭如教授为我们发言。我先打个岔啊，上个礼拜五开联盟会议的时候，来了二十几个团体，我一看那讨论案说要撤换正副院长人选，我就有那么严重吗？结果全场二十几个团体一致通过要撤换，这不是我个人的意见啊，我还觉得还蛮严重的哈。其实那是全体一致通过，现在有31个还继续联署中，那更有更多团体会支持我们的联署，要求撤会提名，要求停止审查。我们请陈教授。各位记者朋友，大家好，我是守护民主平台的会长陈昭如。我们在日前已经公开表达，我们对于这次司法院正副院长以及大法官的提名过度草率以及人选的不适任的问题。那么今天我们想要指出，这两个人选，特别是这个谢文定被提名人，除了我们担心他没有办法落实司法改革以及担任这个大法官从事宪法解释的专业之外，他还有一个更严重的问题，就是他跟转型正义的关系。我们知道总统的竞选的承诺就是他要实现转型正义，我们也知道我们现在的国会也承诺他们的优先的议题就是转型正义。那么结果我们看到谢文定被提名人，他向立法院所提出来的资料当中，在他的经历里面，对于他在1985年担任台北地检署主任检察官之前的经历完全没有写在他前面的经历当中，在后面他也没有提到原来他曾经跟台湾转型正义重要相关的几个案件有关。首先是1978年的中立事件，1978年的中立事件，谢文定是当时候的力挺的检察官。1979年的这个美丽岛事件，谢文定是侦办的检察官。1980年的林宅血案，谢文定也是侦办的检察官，并且他就是在当时候负责侦办大胡子家虎把他限制出境的检察官，侠伯把他限制出境的检察官。那么1985年的著名的江南案，当时候他已经是台北地检的主任检察官，也是由他负责。那么在那个江南案移到高院之后，谢文定也高升为高检的检察官，并且就得到蒋经国核定的最优人员奖。那么因此我们想要请问谢文定，这么优秀的经历你为什么没有列在你提给立法院的资料当中呢？所以在此我们想要提出3个问题给谢文定，3个问题给总统府，希望谢文定跟总统府能够回答我们的这3个问题。
我们第一个要问谢文定的问题是，请问你是中立事件的力挺检察官，美丽岛事件的承办检察官，林宅血案的承办检察官，江南案的主任检察官吗？如果是有跟你同名同姓的人，我愿意跟你道歉。第二，请问你为什么没有把经办这些重大案件的经历写在你提交司法院的个人资料当中呢？这应该是你从事检察官的生涯当中所经历的重要案件，为什么你没有写？第三，请问你在这些案件当中怎么样子去扮演检察官的角色？我们希望你可以跟大家说清楚。接下来我们要问总统府的三个问题是：第一，请问总统在提名之前是不是知道谢文定的威权履历，这份在他的履历当中消失的威权履历？第二，如果总统在提名前就知道谢文定的威权履历的话，我们想要请问总统，你为什么还是提名他担任司法院长跟大法官？第三，如果总统事先不知情，那现在应该要已经知道谢文定的威权履历，请问你是否仍然认为他是任司法院长跟大法官？以上三个问题请教谢文定，三个问题请教总统府，谢谢。好，谢谢陈昭如会长。那接下来我们邀请台湾人权促进会执行委员涂玉颖律师来发言。还是打个仗啊，还是打个仗。这个总统知不知道？总统知不知道这个？不知道为什么提名？知道了为什么不撤？各位先生大家好，我是台球会的执行委员涂玉颖。那我想今天呢，我们选在立法院的前面召开这个记者会，有很大的一个因素是因为说，有关于这个司法院正副院长并为大法官的这个提名，并不是总统一个人的决策而已。好，依照我们宪法征修条文的规定，好，有关于这个大法官的一个通过，除了总统提名以外，当然还必须要由立法院的一个审查。那立法院要审查的话，自然必须要说大法官他的一个重要性。那我们认为说宪法好是人民权利的保障书，那大法官可以说是执施宪法解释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守护神的一个地位。那我们可以发现说，过去呢大法官所做的这个解释品质的质跟量，跟大法官的人选到底是由谁来当大法官有非常重的非常深的一个关系。所以说我们绝对不能够草率。那我们发现到说，立法院呢这一届第九届的第一会期很重要的这个两个所推动的这个法案，那一个是这个促转条例，另外一个呢是有关于这个党产啊不当党产的一个处理的一个条例。两个条例呢其实都跟这个转型正义有很密切的一个关联。那既然呢这个在立法院担任大多数的一个民进党，把这个转型正义促进转型正义当作他们最主要的一个政策，那么为什么在有关于大法官提名的人选的部分可以这样子轻率的就这个接受总统的这个提名，然后就轻率的来进行审查吗？这个是可以容许的吗？这样子难道不会自打嘴巴吗？我们发现到说，对于这个威权履历说不清楚讲不明白的谢文定被提名为司法院的院长，我们也发现说，对于这个重大的司法政策官审制到底是不是要支持，对于说这个在法庭活动里面这个公开的这个的程度做这个限制的一个政策的一个林警方，对于他为什么要去限制律师的这个辩护权利也没有说清楚的一个情况底下，那我们立法院能够这样仓促的来通过这个相关的人事案吗？好，所以我们要严正的呼吁立法院千万不能够自甘沦为这个总统府的这个立法局，然后来这个通过临时会的一个方式很草率的通过这样子一个人事案。那另外呢，我们也要向各位这个先进提到说，立法院的这个民进党籍的立法委员，包括林俊毅委员，包括李俊毅委员，在这个会期都有提出国会改革相关的一个法案，目前正在委员会审查之中。那其中呢，两个草案里面都有提到说，未来立法院在做这个人事同意权的审查的时候，必须要更严格化，必须要更实质化。好，包括说这个提名之后至少要一个月的一个审查期间，好，时代力量的这个打版本甚至是两个月的一个审查期间。那我们认为说，如果说立法院这刚刚提到几位立法委员的改革真的有诚意的话，能够接受说总统府用这么样的一个仓促的方式，在这个一周左右的时间决定了这个提名人选，并且迅速的在立法院这个院会会期结束前一周之内把这个资文送到立法院，好，再暗示要求立法院在这个临时会能够通过这样子的一个人事同意权的一个案子，这样子的一个做法是能够被接受的吗？我相信大家的答案应该跟我一样都是不能够接受。既然不能够接受的话，我们希望立法委员能够
认清楚自己的职责所在。好，对于刚刚所提到的这个正副院长的人事案，必须要从严审查，实质审查。谢谢。谢谢。那接下来，我们邀请台湾社北社社长张业生社长来我们发言。好，谢谢大家好。蔡主席竞选的时候提出要司法改革，那因为过去大家深受司法不公不义的迫害，所以大家一直期盼，所以蔡主席能够高票当选，他能够完全执政，但是这个两个月以来，我们看到我们的司法并没有什么，除了提了钱太昭当检察长以外，那其他的当大家都非常失望，尤其是提这个谢文定和林景芳当政府院长，更让我们彻底的失望因为过去他们两个人的表现刚刚已经说过了会让人民非常的没有期待。虽然立法院最近的表现有很多法案通过能够改革，但是我们希望说立法院通过了议案能够透过司法能够彻底来执行来帮忙执行但是如果让谢文定和林景芳这样的我们可以肯定的说是没有办法达到这个目的，所以我们希望说蔡总统能够撤回这个提名那个立法院能够退回这个咨文能够充分的我们的司法很多优秀的人才我们希望能够找出优秀的人才重新提名。谢谢。社长邱文冲教授来为我们发言。各位媒体记者大家好，我是陈社社长邱文冲。小英总统在这个时间点提出这两个人选，基本上我们可以看得出来，他的人事布局一直有一个这样的想法呢，就是说他希望能够从旧的官僚体系里头来找人来进行旧官僚的改革。那么他的这样一个逻辑呢，基本上是建立在说，如果要改革，那从外部来找人可能会遇到官僚体系内部的一个抵抗，所以呢从旧官僚体系自己找自己的人，那也许可以加速这种改革的推进。我们必须要告诉小英总统，这样的想法不仅是错误的，而且可能是有害的。为什么呢？当然这两位提名人、被提名人，他们应该都是过去都是认真的司法人员不过呢，要担任我们整个宪政体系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司法权的正副首长，他所要具备的资格不仅是要不能够有一些不应该具备的消极资格，比如说不能够有贪渎的这个潜力那我相信这两位都应该没有。但是呢，在今天台湾正面临在转型这个正义转型的这样一个过程当中非常关键的时刻，司法权也必须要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这个推进转型正义的这个落实的一个很重要的宪政机关。那正副首长他的消极资格就不能够是过去曾经帮助或者是协助威权政府不管他是在那个时候是否是处于一个有办法自行来决定因为他可能当时还年纪比较小，比较没有办法去抵抗的这样一个情况不过我们可以看到说，两位提名人其实在年纪轻轻的时候，不止一次，不止两次，是三次、四次的接受了那个时候威权体系的一个指派。那我相信呢，他应该是受到当时的威权体系非常信赖的一位年轻的检察官。能够具备这样一个资格的人，在今天我们在谈转型正义的时候，他适合担任转型正义推进的一个急先锋吗？他适合担任我们司法权的一个正副首长吗？我相信是不行的。所以在消极资格上，我不认为这两位人选具备了他这个消极资格欠缺这样的一个要件。其次呢，在积极资格上面来说的话，正副院长应该推动的是司法改革的一个理念，他不能够只是一个政治意志的执行者。但是我们却看不到这两位被提名人过去在司法改革上面有一个自己非常清楚的一个理念或者是意志。那如果今天小英总统认为那他们在执行司法改革政策上面我可以利用他这个是属于官僚体系内的一个成员
而来这个推进一些政策的话，那明天会不会也有可能因为某一些其他的政治因素而让这个政治力能够更轻易更容易的介入司法呢？会不会有这样一个问题呢？所以我们认为在司法改革的这个积极资格上面，这两位被提名人他本身并没有一个清楚的独立的一个司法改革理念，本身也是欠缺这样一个积极资格的。那第二点，小英总统为什么会急在这个时间点，在七月的这个时间点急着要通过这样一个正副首长，司法正副首长一个人选？他的理由不外乎因为十月要召开所谓的这个司改的这个全国会议，这样的一个政治议程，好，当然是重要的。不过如果为了这个政治议程反而本末倒置的回过头来要仓促的通过在宪政体制上非常重要的这样一个人事案的话，那我们怎么能够期待一个本来是为了要更透明、更公正、更符合程序正义的一个司法改革，用这样的一种方式来当作是一个开场，我们的司法改革会有希望吗？我们的司法改革在经过一次又一次的失败之后，这一次还会成功吗？用这样的方式，用政治意志来凌驾整个司法，整个人民对于司法改革的一个期待，这样的一个起手式是对的吗？所以我们必须要再次的呼吁立法委员必须要严格的审查，去退回这样的一个不适任的一个提名。谢谢。好，在下一位代表发言之前，我们先来再呼一下口号。我会喊人选不适任，然后总统撤回提名，国会拒绝审查，大家跟我一起喊口号。人选不适任，人选不适任，总统撤回提名，总统撤回提名，国会拒绝审查，国会拒绝审查。好，再一次，人选不适任，人选不适任，总统撤回提名，总统撤回提名，国会拒绝审查，国会拒绝审查。好，接下来我们邀请席根台湾协会理事长徐世荣教授来为我们发言。各位媒体朋友大家早，我是政大地政系徐世荣教授，我同时也是席根台湾协会的理事长。我们为什么会那么样的一个关心这一次司法院院长跟副院长的一个提名人，还包括大法官的一个提名人？我想跟各位媒体朋友跟大家提醒，最近的几个大法官的一个解释都非常的重要，从709士林文林院都市更新违宪的一个解释，731区段征收部分违宪的一个解释，一直到732，大家应该都听过新店美和市整体开发一般征收的一个违宪案。我要跟各位提醒的就是，这一些都跟我们的都市计划、都市更新、土地征收、整体开发都非常非常的一个相关。其实我们国家的一个法律非常的保守，依旧还没有转型到真正的民主宪政的一个时代。在这样的一个时期，其实我们对司法机关，尤其是大法官、释宪的机关，抱有非常高度的一个期待。就如同民国70年代，我们有很多民法规定都被大法官宣布违宪，两性平权在民国70年代有非常多啊，民法做了重要的一个修改，尤其在亲属跟继承篇。现在我们更应该进一步要求全面，我们的法规必须要符合民主宪政的一个基本的一个要求。但是很可惜，台湾一直还没有办法转型。刚刚大家提到转型正义，我们还没有转型，那你还会给灯滚啊？灯滚要被灯滚，我们必须要脱胎换骨。在脱胎换骨这个时期，非常重要的就是我们的司法机关，尤其是我们大法官的一个解释，让台湾的基本人权能够回复到每个人民的一个手上。但是现在看来还没有，距离
还非常非常的遥远。我们对现任的大法官其实已经非常的一个失望，纵然他做出709、731、732的这些解释，但其实他解释的非常的少。我们一直很期待有一个进步的司法机关，有一个符合民主宪政基本要求的司法机关。所以我们对小英总统上任，对民进党新政府其实抱以非常高度的一个期待。我们的一个重点之一就是在司法机关，司法院院长、副院长、大法官，他的提名人选到底是要提名谁，这是一个重要关键台湾转型的一个重要的关键时期，我也盼请大家共同来重视。那我们今天对于这两位人选其实都是非常的不满意，其实他们都是非常的一个保守，完全不符合民主宪政进步理念的一个要求。因此我们共同站出来，我们共同站出来，我们希望这两位人选小英总统能够把它撤换，我们应该要提名新的院长、副院长还有大法官的一个人选。我们最近都会讲党产归零这四个字，我要跟各位媒体朋友特别跟各位提醒，我们的理想很有可能也会归零，我们对于小英总统的热情我们也有可能会归零，我们对于新政府的期待我们也有很有可能会归零。我们谈的归零不是只是党产归零，我们谈的是理想、期待还有我们的热情。我们希望民进党新政府，我们希望小英总统能够正视我们的一个诉求。谢谢大家。谢谢。那接下来我们邀请公民监督国会联盟执行长庄宏麟为我们发言。我想我们的诉求很清楚哦，就是立法院他们在最近才初审通过立法院的职权行使法，里面明定至少现在初审同意独立机构的人事同意权必须要有一个月的审查前，并且必须公开甚至召开公听会。请问你们的新民意做了这样的决定，为什么你们现在却沿用旧的法规，用最糟糕的方式快速要来做通过？我们觉得这是非常荒谬跟荒唐，所以我们要求立法院必须要严格审查通过你们依照你们现在自己初审通过的法规，虽然它还没有正式修法完成，但这应该是你们的意志。我们过去一直搞不清楚为什么要五权或三权，其实权力分立更重要的精神是分权制衡。我们看到现在的司法院、我们的考试院、监察院，如果民众觉得非常不满意，我觉得就要同时连立法院一起骂，因为这些人事同意权就是立法院同意的。所以我们认为立法院在扮演这样的一个角色非常的重要。同时我们过去看到啊，立法院在选立法委员在选择委员会的时候，我们常提醒说这个有司法案件的委员他不要去选择所谓的司法委员会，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过去有看到他会伸手去干扰影响司法院，所以我们也合理的怀疑是不是蔡总统你今天想选一个连党内或者设有司法案件的这些立委或者政治人物同党的都可以合理接受，都可以尽情关说的这些人选吗？我们认为我们必须合理的怀疑是不是你有这样的考量，要选一个所有涉及过去有司法案件的都认为可以四平八稳的来关说的司法院的院长的。最后我想我们过去一直以为我们最终的目标是所谓的政党轮替，但我们从这个案件可以发现政党轮替是不够的，我们更期待的是新旧政治的轮替。如果新旧政治没有轮替，人民驻进永远失败。从这个案例就可以看出我们国家到底有没有走向新旧政治的轮替哦，我们就拭目以待。我们也要求立法院必须依照你们自己初审的精神，必须要有一个月，必须公开，必须要有公听会。以上报告，谢谢。
好，因为我们等一下哈，所有的代表联盟代表，我们会有一些代表要去11点要拜会立法院的院长哈。那所以我们最后再邀请两位的代表发言哈。我们今天记者会就快要结束了哈。我们邀请妇女新知基金会秦玉荣秘书长为我们发言。各位好，我们妇女新知基金会前几天才跟守护民主平台一起召开了记者会。我们今天在这里再次的强烈谴责小英总统，他今天提名了林景芳作为这个副院长，然后他就发了一个新闻稿，说这具有重大的意义，这是总统府在推动性别平权，因为他是被提名的第一位的女性的司法院副院长。那确实，我们看到小英总统这样子讲，似乎非常的有道理，但是我们仔细去看的时候，就发现一个非常吊诡的状况。像我们妇女团体过去在推动这个性别平权、女性参政的时候，我们同时强调性别比例，但是我们也同时强调性别意识、人选的性别意识。这个不管在我们过去在监督这个监察委员的提名，在监督考试委员的提名，监督政党的这个立委提名，或者是监督地方首长在选任他的主管的时候，我们都同时强调在选任人选的时候要同时注重性别比例跟性别意识。那性别比例的重要性，是因为我们看到很多的女性，其实在台湾这个教育这么普及的状况下，很多女性其实受过很多的教育，她们非常的优秀，在各自的专业领域都有所长，但是我们看到这些人到了这个各领专业领域的这个最高层级的时候呢，女性其实永远都是少于男性的。所以其实这里面这个性别歧视的问题还是非常存在，这里面还是非常多不友善女性的因素，所以性别比例是重要的。那今天小英总统说呢，他因为这个要提升女性的比例，所以他提名了林景芳作为副院长。但是我们看到林景芳这个在担任司法院秘书长的期间，他在立法院的这个质询过程中，他曾经在审这个关于法官的评鉴委员会的这个相关法规的时候，立法委员曾经提案说要在这个相关法规里面制定这个性别比例原则，但是呢这个林景芳当时担任司法院秘书长，却在立法院公开发言反对。他说为什么我们要这个制定性别比例原则，我们为什么要保障这个女性的比例。那他都已经直接做的这样的反对，显然这个林景芳的这样的一个人选，他其实是完全没有性别意识的。那今天小英总统竟然提名了这样的一个人，然后说这是具有重大意义，他是在推动性别平权，这是非常非常吊诡的状况。所以呢，我们再次的呼吁这个小英总统不要把这件事当成玩笑而已，这个是非常严重的事情。那我们也再次的呼吁，今天作为这个守门的立法委员们，请你们在审查这个司法院的这个大法官的人选的时候，同时也请你们注意今天这个人选是不是有性别，是不是符合这个性别比例的基本原则，以及这些人选是不是具有性别意识，请他们提供相关资料，请把性别意识作为人选审查的标准之一。谢谢。好，那最后在我们记者会结束之前，我们请民间监督大法官联盟的发言人，同时也是民间司改会执行长高荣之律师来为我们发言。各位朋友大家早，今天站在这边其实两个主要的原因，一个是其实我们虽然政党轮替，但是新旧政治并没有交换，所以总统府还是应循的旧政治的思维，国会好像也还是应循的旧政治的思维。我们要呼吁总统，如果你要设置在总统府里面设置大法官的审鉴小组，那你就要广听各界的意见，要不然你就不要设这个审鉴小组，你就说，你就拍胸脯说我负全部的责任。其实你在提名的时候，对每一个人选，你本来就是要聆听各界的意见，要不然你设这个审鉴小组干嘛？你本来就是希望各界能够提出这个人选到底是好或者是不好，在你做人选的决定，在你提名的时候能够听到各方的讯息。但是因为我们这个审鉴小组的司令，甚至于我们等一下要进去拜会的国会的这个审查的司令，才会要求民间团体又要在这不厌其烦的讲出谢文定以前到底做了什么事情，林景芳以前到底做了什么事情，这些本来不都是审鉴小组应该做的吗？那在呼吁刚刚红领所讲的，其实立法院一直说要国会改革，国会改革最具体的就是在立法院职权行使法，
不管是民进党自己就提出了这个重大的人事审查，一定至少要一个月的时间。我们不懂他为什么要在临时会就要审查，而且要短短的一个礼拜。各位，如果不是我们一直不断的出来呼吁开记者会，可能明天大法官以及院长副院长人事案就会通过。礼拜一提名，不到14天的时间就能够通过，如此的草率。试问，不管是国会议员也好，或者是民众也好，如何提出民警方或者是谢文定他们不适任的资料？当你公布人选的时候，其实你就是想要仓促的通过。我们唾弃以前国民党老是用这种方法，老是用践踏司法权的方法来通过大法官的提名，没想到民进党更是有过之而不及。这是我们为什么今天会这么愤慨、这么愤怒的主要的原因。所以我们要求国会也要严选审查。跟各位报告，美国大法官的审查是先在委员会经过2个礼拜的审查，而且他是会传讯专家证人，每一位专家证人有的是针对他的学术，有的是针对他以前的行为出来作证，经过种种的听证程序，把所有的大法官人事通通的审查过一遍之后，确认没有问题的才会交到全院的委员会。我也要请各位政大媒体看，各位在座的朋友，我们接下来的国会审查，不管他的时程是不是能够至少一个月的时间，以及他的程序才是重点。以前我们的审查都是对着空气，对着空气，被提名不需要回答任何的问题。你们看到的只有在全院的这个委员会的时候，一个委员只有15分钟的时间要问4个委员、4个大法官的被提名人，两个院长或副院长被提名。试问他们如果打混，时间就这样过去，这样算是审查吗？这样连只是一个我们觉得只是一个非常非常表面的游戏而已。以前国民党就是因为玩这样的游戏被我们唾弃，民进党还要再重蹈覆辙吗？这是我们今天在这边召开记者会的原因。所以我们希望总统府能够再回过头去，好好的退回这个拒绝这个提名，再重新提出更适合的人选，然后我们希望国会也能够退回这个质问。谢谢曲老师要做总结。从这个大法官提名审建小组的提名，这审建小组成立到政务院长的提名，我们看得清清楚楚，是非常保守、非常守旧、非常反民主、非常反改革的一个过程。那这个地方我想总统府尤其小英总统还没有反省，因为他做的这一切事情全部都是违反民主，甚至违反改革的，不是改革的。第二点啊，特别在这里说明的是说，完全执政不是总统府说通过你就通过，叫做完全执政，是总统府通过以后你要好好的审查，对的通过，不对的不能通过。完全执政不是总统命令下来立法院就通过，这个是我们特别要强调的。好，谢谢今天所有参与我们的记者会的声援的朋友，还有媒体记者。我们这个声明今天就会开始邀请全国的人民还有社团来参与我们的联署，今天就会开始邀请大家联署。那最后除了我们今天两个最重要的诉求是请总统撤回提名、国会拒绝审查外，我们也看到我们有一个手拿板是知所进退。我们希望这两位被提名的人，如果你知道我们今天这样子的诉求您的确是不适任的话，我们也希望您本人可以知所进退。最后的最后，我们再来呼口号结束我们今天的记者会。我们两个最重要的诉求就是要撤回提名、拒绝审查撤回提名，撤回提名，拒绝审查，拒绝审查，撤回提名，撤回提名，拒绝审查，拒绝审查。好，谢谢大家。那接下来我们就会去拜会党团首先我们先拜会立法院的院长，再去拜会各党团。谢谢大家今天的声援跟参与，谢谢。